我们分手吧。原来我一直不知道怎么告别，对露西是，对夏天也是。明明已经回不去了，却还是不想放手。现在突然理解，他为什么要说那么多残忍的话。他很清楚他的心，我却不清楚我的。他要做出决定，让我自己慢慢明白。我们分手吧，我承认，我当时看到箱子的时候，我真的快恨死你了。其实我们之间的关系早就已经变了，你变了，我也变了。只是我一直不敢面对自己。夏天，我没能遵守不跟你分手的约定，因为我真的很难受。夏天，你知道吗？你真的很坏。虽然我也一样，或许我们早就应该分手了。